正朝向蒙马特的方向走，其实已经在蒙马特了，在往圣心堂的方向走。对，今天在巴黎的天气晴空万里，所有的巴黎人都刚好又碰到礼拜天，所有的巴黎人呢都出来吸收日月精华，吸收阳光。其实蒙马特不是只有一层楼梯的，它还有第二阶段的开始。我们继续再往上爬，登高了，这应该是最高的了。好，我们到了一家的露天咖啡厅，看起来应该人很多。再往下看，所以呢，其实，在巴黎呢，到处都有艺术哦。也难怪巴黎人呢，对美的部分是很有自信的，也非常满足的。他们的审美眼光也比较不太一样。蒙马特呢，其实也就是艾米丽的异想世界拍摄的现场。然后选在这里呢，其实透过这部电影呢，告诉很多在蒙马特在法国所发生的一些小小的小小的事件。蒙马特的游园小火车，从山下坐上来。整个巴黎的整个城市，那这边可以看到有街头艺人，好恐怖哦！它是会动的雕像。好，现在在我正面就是圣心堂的正门口。因为教堂的历史呢，其实我们不太懂，所以我们只能看它的建筑结构来决定它好看不好看。就像在看台湾的什么行天宫啊、龙山寺啊，对我们感觉其实都是一样的。我们来看圣心堂聚集了多少的观光客跟当地人。一个露天的演唱会。他们生性浪漫啊，生性自然，到处都有艺术。什么样的游戏，什么样的人都有哦。所以你想选择什么样的生活呢？想一下。我觉得旋转木马在巴黎里面呢，让整个城市看起来特别的古典，而特别的有趣。那这是每个小朋友的童年，就是旋转木马。当然，你长大你也可以做。那我觉得，如果你有机会来到巴黎的话，你可以试着做做看旋转木马。晚上它非常非常的漂亮。那我们先来做做看。那我们的旋转木马已经开始了。我现在坐在南瓜车上。哟呼！呼呼！呼！好，旋转木马走喽。小朋友好开心啊！嗨，波波，嗨，嗨，可以讲话的。他们的旋转木马做的真的很漂亮。有晕了，就像你的酒啊，晕了。太阳也即将要下山了，现在是礼拜天下午的接近快5点了。所以其实巴黎人很珍惜休假的时间，好好的放松，好好的休息，明天才会有更好的心情可以继续工作。那我们跟巴黎说拜拜喽，巴黎拜拜。